报告委员会现在已足法定人数，现在开会处理议程草案前，先向各位委员报告，本会期循例由本席及管碧玲委员继续担任本会的召集委员。现在请议事人员宣读9月14号的朝委协商结论，请宣读。立法院朝野党团协商结论，时间109年9月14日星期一上午实施，地点议场3楼会议室，决定事项一，各党团同意定于9月18日星期五举行第10届第二会及第一次会议开议日，本会期自9月18日星期五起，每周五及次周二视为一次院会，10月6日星期二及13日星期二两天合并为一次会议。二，本院组成立法院修宪委员会，请各党团于9月30日星期三中午12时前，将委员名单送交议事会审。三，9月18日星期五邀请行政院长率同相关部会首长列席，提出有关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美国猪肉及牛肉进口专案报告，并被质询。四，9月22日星期二邀请行政院长率同各部会首长列席进行施政报告，并被质询。其余内容详如书面宣读完毕。本会议程草案相关事宜，依照上开协商结论处理，请宣读上次会议事录。立法院程序委员会第10届第一会及第14次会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9年6月29日星期下午3时30分至41分，地点红楼20会议室，出席委员邱委员、太原等12人，主席官文碧玲。报告事项一，宣读本会第10届第一会及第13次会议事录，决定事项一，审定本院第10届第一会期第一次临时会第二次会议事程，议程报告事项一，议程草案编列通过，议程讨论事项同意权之行使事项一，民进党党团提案修正通过。二三，审定本院第10届第一会期第一次临时会第一次及第二次全委员会议事程，议程讨论事项均一，民进党党团提案通过。宣读完毕。请问委员会有异议？无异议。议事录确定，请宣读议程草案报告事项及执行事项。立法院第10届第二会期第一次会议议事日程草案，时间中华民国109年9月18日星期五22日星期二上午9时至下午6时，地点本院议场。报告事项一，宣读本院第10届第一会期第15次会议及第一次临时会第3次会议议事录。二，委员张廖万坚等拟具《水产基金管理条例》交教育及文化委员审查。3-9，民众党党团拟具《中华民国刑法》《刑事诉讼法》《公教人员保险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学校卫生法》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幼儿教育及照顾法》交教育及文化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儿童及少年福利与权益保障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集会游行法交内政委员会审查。10-11，委员洪生汉等拟具国际法，委员林代化等拟具营造业法交内政委员会审查。12-13，委员沈发慧等拟具警察奖章条例交内政委员会审查，政风机构人员设置管理条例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14-15，委员李桂明等拟具中华民国刑法、公务员服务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16-19，委员洪孟凯等拟具教育基本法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幼儿教育及照顾法交教育及文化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两委员会审查，儿童及少年福利与权益保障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儿童及少年性剥削防治条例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司法及法制两委员会审查。20-23，委员郑丽文等拟具动物保护法交经济委员会审查，人工智慧发展基本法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行政院组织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数位权与个人资料保护委员会组织条例交司法及法制经济两委员会审查。24-29，委员曾明仲等拟具货物税条例、烟酒管理法、税捐稽征法交财政委员会审查，公务人员退休抚恤基金管理条例、公务人员退休抚恤基金管理委员会组织条例、公务人员退休抚恤基金监理委员会组织条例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30-31，委员张启成等拟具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委员徐志荣等拟具再生医疗制剂管理条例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32-33，委员高嘉瑜等拟具冷冻空调业管理条例交经济委员会审查，涉外民事法律适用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34，委员管碧玲等拟具国家海洋研究院组织法交司法及法制内政两委员会审查。35-37，委员林德福等拟具中华民国宪法增修条文等两案
交修宪委员会审查；传染病防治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38至39委员廖婉如等拟具；劳工保险条例、就业保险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40委员林昌佐等拟具；威权统治时期不当没收财产返还条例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41至42委员曾明忠等拟具；中华民国宪法增修条文交修宪委员会审查；立法院职权行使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43至44民众党党团拟具；儿童及少年福利及与权益保障法、社会工作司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45至47委员李桂明等拟具；产业创新条例交经济财政两委员会审查；所得税法交财政委员会审查；国民法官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48行政院、司法院函件审议《中华民国刑法》及《中华民国刑法施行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49行政院、考试院函件审议《警察人员人事条例》交司法及法制内政两委员会审查。50至56行政院函件审议《电子支付机构管理条例》交财政委员会审查。教育部组织法交司法及法制、教育及文化两委员会审查。法务部法医研究所组织法及法务部司法官学院组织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中央选举委员会组织法交司法及法制内政两委员会审查。修正世界贸易组织 WTO 政府采购协定附录一附件七交外交及国防、经济、交通三委员会审查。中央政府严重特殊传染性肺炎防治及纾困特别预算第二次追加预算案拟请院会定期举行会议，邀请行政院院长、主计长、财政部部长及相关部会首长列席报告编制经过并被质询。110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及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三期特别预算案拟请院会定期举行会议，邀请行政院院长、主计长、财政部部长、国家发展委员会主任委员及相关部会首长列席报告110年度施政计划、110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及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三期特别预算案编制经过并被质询。57审计部函请审议中华民国108年中央政府总决算及附属单位决算及中期表审核报告、中央政府流域综合治理计划第三期特别决算审核报告，拟请院会定期举行会议，邀请审计长列席报告审核经过并被咨询。58至59司法院、行政院函请审议刑事补偿法，司法院函请审议公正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60至61考试院函请审议公务人员训练进修法、公务员服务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62行政院函请审议国军退出役官兵辅导条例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审查。63监察院函请审议监察院国家人权委员会职权刑事法及监察法，并撤回遣送之监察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遣送之监察法同意撤回。64行政院函为前经本院审议通过之《身心障碍者权利公约》正体中文版，请会予补正案，交外交及国防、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两委员会处理。65行政院函请本院推举11至15名社会公正人士组成课程审议委员审查会，交朝野党团协商会议处理。66人事处函送立法院第十届第二会期各委员会召集委员选举时间地点表，拟请院会照案通过。67至70外交及国防、教育及文化、内政等委员会函为院会交付事项，已处理审查完竣。71至87内政、交通内政函为预年度预算执行期间请查照案。88至90交通内政委员会函为预决算审议期间请查照案。91至113内政、经济、司法及法制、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财政委员会等函为预行政命令审查期间请查照案。114内政委员会函为请愿文书案不成为议案案。115至130行政院函为本院委员所提临时提案之延处情形请查照案。131总务处函为函送委员吴其明等所提临时提案之延处情形请查照案。132民进党党团函为原推举之陈慕明先生请辞，财团法人公共电视文化事业基金会第七届董监事审查委员会委员，推举萧新煌先生递补请查照案。113法制局函送立法院立法委员与外国国会议员联谊会筹组运作办法请查照案。国民党党团提议增列1至5委员赖世葆等拟具，国军老旧眷村改建条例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审查，中华民国宪法增修条文等2案交修宪委员会审查，政府采购法交交通委员会审查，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6委员温玉霞等拟具，学校卫生法交教育及文化委员审查。7至8委员张玉梅等拟具，
学校卫生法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咨询事项加行政院答复部分以本院委员咨询部分，行政院长提出有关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美国猪肉及牛肉进口专案报告并被质询，9月18日行政院院长施政报告并被质询，9月22日宣读完毕。请问针对报告事项、执行事项、行政院长专案报告及施政报告并被质询，有异？好，有异就将本次议程草案提报院会处理，请宣读人民请愿案。人民请愿一，函送本院委员审查者书案二一，请院法第四条之规定，系属应提起诉讼之事项28案。三一，职权刑法65条第二项规定，函转机关处理者257案，宣读完毕。请问针对请愿案，有异？无异通过。请问各位委员有无临时动议？没有，散会，谢谢大家，谢谢。